们依然会与关怀协协会呢筹立这个爱心的活动，吸引我们的前乡长简宗武，现在的县议员简宗树，一直一路都是他帮忙，共同的创办这个爱心关怀协会。十多年来，我们从来没有一年缺席，每一年都办过好几次，所以我们非常感谢现在的关怀协会和办关怀协会相应的一些贫贱跟那个边缘的活动，每年在过年还是有很多装饰的活动，跟一个家子都会共同举办。这个关怀的这个部分也不是个人的力量，我们希望说能够呢大众可以大众大家来共同一起来努力，让我们说在边缘的人也能够享受到这个过年的温暖，给他们一点温暖跟信心，让我们这个社会更和谐，它也更温暖。我们要感谢我们的乡长，我们的议员，他非常的努力，一路走来，他就是提供很大的帮助。那我们关怀协会也互相的非常的努力来共同。希望这个会能够茁壮，更加强大下去，更加能够关心更多的天人，让我们能够共同享受一个过年的温馨。我希望呼吁大众，大家共同共襄盛举，一起来努力。谢谢大家，新年快乐！那就归你啊。